人生最可怕的事情是一边讲究着生活，一边来过去后悔。我们总是不知道珍惜，却在失去后拼命挽回。我们总是把自己困在过去，以为受的伤永远过不去，却没发现自以为是的后悔才是对生命的浪费。往事一笔勾销，余生各自安好。别总是爱得太满，越满则亏，爱到深处只剩心碎。别让自己太累，别总是很晚才睡，别为了不爱你的人流泪，早已走远的别再去追。往事远，别总是回味，别怨谁，也别去怪罪谁。命运早已经写好了，曾相伴的人最终都会渐行渐远，最后谁都想不起谁。生活总是这样，得到的都是侥幸，失去的总让人伤悲。与其抱着回忆后悔，不如把遗憾装在心底，打起精神擦干泪水。那些无法忘记的，就让它留在角落，那些已经失去的，就挥挥手好好告别。感谢曾经的相遇，不惋惜也不伤悲，总有一天你会发现，那些你曾流过的眼泪，你早就觉得已经无所谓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